人家也不用后宫啊，人家不也什么都懂吗？病情不一样，奶奶不一样。看是人不一样。奶奶，你吃个苹果吧，啊，又脆又甜，可好吃了。我想吃酸的，我心酸。这苹果呀，得合着5块钱一个，还挺贵。你搁这儿吧，我先把皮倒了去。那个，我们得走了。哎，啊，你看，再多坐会儿啊，好不容易来一趟，得赶到医院去了。哦，哎，李才，你把那水果给阿姨拎上楼啊。哎，别呀，拿到医院给她奶吃。对。啊，不用不用，我们买了双份儿，车上还有呢。啊，就是拿给你们吃的。李才，快送到阿姨房间。哎，那我先上去了。啊，那我就不客气啦。啊。6888房间，总统套。先上去了，谢谢啦，受累啊，没事儿。万师傅啊，你跟李掌柜什么时候有时间啊？我跟德志同志还是要把这顿山东菜给你们补上的。对对对，当然了啊，也可以尝尝这里的德国菜，味道也是不错的。嗯。那就德国菜吧，中国菜啊，没人比得上李掌柜，甭尝了。哼，这次来不及了，还得照顾家母啊，下一次吧，啊，好，下一次再品尝贵婶的佳肴。哦，也好也好，好好好，好吧，咱们走吧，啊，那就不留你们了啊，慢走慢走啊，慢走啊，留步留步。慢走啊！呀，不好意思，我临时有个紧急会议要参加。我算了算，一共不到1个小时的时间，这个房费是不是可以全退呀？嗯，管女士你好，非常抱歉，那个房费不能全退，我们得收一点手续费。哦，那当然，该收收。哎，我说老管，老管，咱们是不是现在要回家了？啊？回什么家？回家，正事还没办利落呢。万一人家再来等我们拜访怎么办啊？咱就说呀，儿子特别想咱们两个。非要让咱们呢上他们的酒店去住，盛情难却嘛，对吧？所以咱们就搬到儿子那儿去住了，明白了吧？明白是明白了，可，哎，可咱儿子没有盛情邀请咱们去呀。儿子嘴上没这么说，但他心里一定是这么想的。你想想啊，儿子想骂燕爸爸，全世界都是这么个逻辑。嗯，这倒是这么个买卖，哎。哎，理论握在手。地球任你走。行了，交钱去吧。哎，好了吗？阿姨情况很好，能吃能喝还倍儿能聊，你们啊放心就行。有事儿你们就先去忙。让你费心了啊。哎，小婉啊，哎，他们都来了，你就歇会儿去吧啊。行，我就在门口，有事您叫我。哎，啊，哎，别急，拿个苹果走。阿姨，谢了，我不爱吃水果。哎，拿着拿拿，哎呦，哪有不爱吃水果的呀？来来来，快拿着拿着拿着，拿出维生素啊！谢谢姐，去把门关上。啊，妈，咋了？妈，这个女护工啊，我不用了，
怎么他是做的不好啊？您不满意啊？我满意，小王人挺好的，日子过得也挺苦的。我听他说呀，他想把他的孩子接到北京来上学，可是还没找到学校接收。你有这方面的关系吗？妈妈妈，您可别给我揽这事儿了，我没那本事。哎呦，他既然那么好用的话，你干嘛不用啊？费钱呗。哎呦，妈，钱您不用操心，我们出。你们的钱就不是钱了。辞了，不用了，省一分是一分。不能辞啊，我们也没有护工的经验，人家护工什么都懂，万一有什么事的话，还能有照应啊，是吧？那护工天生就是护工啊。行了。我也不劳驾你们了，反正我能照顾好我自己。妈，您要是自个儿真能照顾好自个儿了，那还在医院干什么呀？咱来这儿不就图个安全吗？你说的对。我说的话你没听见？哪句啊？把工辞了，现在就辞。妈，哎呀，哎呦，哎呦，你怎么了？哎呦，我胸骨好闷，我喘不上气儿了。哦，好，好，好，叫护工去，不，叫护士。好，妈，别急，别急，我辞，我辞，我立马辞。哎妈，茂茂，这老妖婆子又出什么幺蛾子呢？怎么了？她跟你说过没有啊？她要把护工辞了。商量过，我没同意。哦，那是母子连心啊，她儿子同意了。哎，我就不明白了，她为什么要把护工辞了呢？她这什么意思啊？她平时就爱摆谱，她现在不摆谱，她摆谁呢？他这要摆我呀，我奶心疼钱。得了吧，奶奶我还不知道啊，这辈子哼，除了心疼他自己，他没心疼过别的。我奶挺心疼我的，妈。啊，得得得，你们的事儿我不管。我现在就想知道，你奶奶为什么要把护工给辞了？哎呦，想得我脑仁直疼。你就别想了。我奶就是天真烂漫，她看见临床没有护工，她也想没有。啊？那我问你，临床那是女儿还是儿媳妇？儿媳妇。哎，你看你看，让我说准了吧，这不还是冲我来的吗？哈，哎呀，不行，我得跟你爸好好谈谈。谈什么呀？辞就辞了吧，医生都跟我说了。你这一两天就出院。哎呦，茂茂，你还不知道我呀，我一天我都扛不住，我一天都伺候不了的。甭你去，我轮班替你去行吗？哎呀，茂茂，妈真的没有白疼你啊。那咱俩就说定了啊。嗯，您放心吧啊。哎，你呀、啊、就不应该大包大揽，应该让他们两个有交流的机会。他俩交流不了，在一块儿只能交锋。你说这李掌柜当年怎么就看上曼氏了？毕竟也不是没见识过风景的呀。啊，当然，这个结果还是相当令人满意的。绝对不行！你瞎嚷嚷什么？不怕叫人听见？这是工作场合，请勿大声喧哗。苏杰，苏杰，好，屋里没人，你可劲儿吼吧啊！吼完了，咱们讲道理。我吼了吗？你没吼，难道是狮子吼啊？狮子吼也震不醒你妈，毛毛。我不是针对你啊，我是针对你妈。你妈这不是欺负人呢吗？她这是在侵犯我跟我妈的家庭主权。
我们家办喜事儿，凭什么你妈做主？哦，是你们家办喜事儿，那这事儿你们自己办，婚你一人结吧。哎，毛毛，你别挑我话板，我刚才落了"出钱"两个字。我们家出钱办喜事儿，凭什么你妈做主？你妈不讲道理，你得讲道理吧。你得考虑考虑我的感受吧，得考虑考虑我爸的感受吧。我爸抠门了一辈子了，你们又不是不知道，把钱给你妈管，我怎么去跟他开这个口？婚礼这点钱搁谁手里都得花，我妈为什么想拿过来管啊？那就是闲得慌，憋得慌，闷得慌。那逼出病来不还得咱们花钱吗？我爸就不闲了，就不憋了，就不闷了。你妈还有广场舞，还有条懂事的狗，还天天找人查价找乐子。我爸他就有张存折，精神生活非常贫困，而且我爸他还……他怎么了？他就不能同意？好容易等到我结婚了，我爸可找了事儿干了，摩拳擦掌就想大干一场，这当口让他大撒把，他撒得了吗？这你不用操心，只要我说服了你撒，我妈就能说服你爸撒。你说服不了，那就不结了呗。毛毛，你能不能严肃点？这么点小事儿你就不结了？你自己都说是小事儿，为什么不能让我一下？我让你让的还少吗？不少，非常多。你从来都让着我，我想说的就是这个意思。你说你跋山涉水、陡壁悬崖都过来了，还差这一哆嗦？毛毛啊，你可是上过大学的现代女性啊，你这什么逻辑呀？我这是非常典型的女性逻辑，跟教育背景关系不大，有点绕。但希望你能理解。我理解不了，这婚要结就结，这事儿我不让。马德洛，你要对你说的话负责。我负责到底。喂，啊，是我，定了，我马上去交定金啊。我走了，去交一下婚礼现场的定金。我还不一定跟你结呢。你结不结，这婚我都结定了。你跟谁结呀？你还结定了你？就我这条件，找个结婚对象不是分分钟的事吗？当然，我不希望这样的结果出现。什么？每时每刻的心理感受。你好，您的柠檬水。啊，谢谢。你好，你的咖啡，请慢用。哎呀，怎么了？你碰着了？是不是阿姨？哎，回来了。怎么了，阿姨？没什么事儿，咖啡有点烫。烫着了。哎呀，说要不咱上医院吧。哎呀，没事，什么大惊小怪。小白同志，赶紧拿杯冰水来。没事。您的冰水。哎呀，喝咖啡喝什么冰水，不让人家笑话吗你？叔叔阿姨，来之前怎么不提前说一声，我去接你们呀？你们都忙吧，不必了。别在这儿坐着了，去我办公室坐坐。来里边吧。这边啊，好，办公室坐坐。快点啊！哇哇，理财哥，理财哥。疼不疼啊？啊！怎么了？怎么了？还有二路啊？来，尚书，喝水。别抬头。近期的眼影实在是太难看。王部长，喝水。谢谢。不过总体的设计还是不错的啊。哎，叔叔阿姨。哎。旺旺，你先去忙吧，我来照顾叔叔阿姨就行。行，那我先去忙了，有事儿叫我啊。忙去吧。上掌门，在下有一事相求，不知上掌门能否出手相助？我俩到底谁克谁？又在算咱俩谁克谁啊？咱俩你克我，早算明白了。奶奶怎么样啊？虚惊一场，没事儿。你又要克谁呀？马德洛，今天的气入。怎么了？我妈想做婚礼总指挥，管钱。马德洛他变马腿不让，
不让不让呗，一操心的活，我这边还发愁交给谁呢？我妈她就爱操心，她干了半辈子出纳，就想当当会计的爷，就是你这边的事儿给她张罗，她都巴不得。我倒是想，就是万师傅指定不乐意。开！啊，这个功夫不如我，你放心，我一定把这个事儿给你摆平了。人都说拳怕少壮啊，这话对呀、啊。那怎么摆平啊？你看，他是少，我是壮，对吧？少不怕壮，壮不怕少。但是再过十年之后，我就是江湖上的一老了，那就怕少壮了。是这么个意思啊？哎，那这事儿就有劳您了，你就放心吧。啊，葛德志同志啊，嗯，是吧？你这个打架斗殴啊，制造社会矛盾是坚决不允许的。你猜啊，我不是反对他帮你啊。你说这个事情的解决方式有很多种，我们要找出正确的那一种。比如说，我跟这个叫什么刘克肉的同志，好好的谈一谈嘛，来解决你们的这个纠纷。哎呀，江湖的事儿江湖了，对不对？兵来将挡，水来土掩啊，这个叫卤水点豆腐，一物降一物。哎，这阿姨，我们这不是打架斗殴，是传统武学与现代搏击的切磋。那到底动不动手吧？动手，那不还是打架斗殴吗？哎呀，管科长，老管，我向你保证，绝对是点到为止，绝不伤他，更不能废了他。老师啊，你说话算数不算数？嘿，一言九鼎怎么不算数啊？哎，我说不伤他就不伤他。好。那当年你可是给我写过一封保证书，保证你从那天开始再不动手了，这话也是一言九鼎吧？哎呀，那是猴年马月的事儿了。你看，哎，对了，我写过吗？嗯，德禄呢？交婚礼场地定金去了，刚跟我呛起来，说没我他也结。你姓马的跟我顶牛，我倒要看看他跟谁结。你说他会不会真的外面有人啊？得了吧你，别胡思乱想。马德禄就算有这贼心，也没这贼胆。你看，你都说他有贼心，我没说他有贼心。我的意思是说，他即便有这贼心，也没这贼胆。不，听话听音儿，你就是说他有贼心。是他第一任女友，比我了解他。毛毛，你别乱扣帽子啊！我跟德禄还没开始就已经结束了。反正我得查查他，清君侧。那婚礼总指挥的事儿呢？让我妈搞定。哎呦，你看看，自己看看，白纸黑字。这个手机功能太强大了，你猜，是吧？越来越先进了。爷爷看看，啊，这是那年啊，他见义勇为把人打成重伤，给我写的保证书。啊。嗯，上掌门，失敬，失敬啊。没想到您德艺双馨。哎呀，坐坐坐坐坐。哎呀，这不是小意思吗？路见不平，哎，手痒痒。哎，就是你的手痒痒。历年来，我跟在你屁股后头赔付的这些医药费，总计65480元。有那么多吗？具体的明细也在我手机里存着呢，你要看看吗？来，还，哎呀，这个你记他干什么？你这叫什么买卖吗？你哎，德志同志，从咱们两个结婚到今天为止啊，你这个风雷十二掌，整整给我打出去一辆家用小轿车呀！你说这是什么买卖？你猜啊？不瞒你说，这个在家乡呢，我们那儿地头人头都熟啊，还能处理得开。在这个大首都北京啊，我们认识的人少，人脉就更少了。哈，你这个圈我们不能住。抱歉。你不回家睡一觉？不累。毛毛，我得给你碰一下婚礼的事儿。一是分工，二是预算。你们原本预算是多少？各方面精打细算，最后合计了个16万出来。16万还精打细算啊？可不，照马德禄原来那想法，16万都不止。现在好了。咱们俩这么一拼，对半劈，各8万。我跟你说，自从这事儿定下来，我就再也没有失眠。原来一宿一宿都睡不着。
现在该轮着我睡不着觉。16万也太多了。你别想那16万，你就想你们出了那8万就行。8万一想也头沉。什么意思？不同意？这事儿我得跟上级商量商量。你把你们的预算发我一下。行，我现在就发你微信。哎呀，你猜啊？虽然呢，这个世界上是没有什么事情不能通融的，但是你的这件事情确实很难通融啊。你能理解吗？理解，理解。这个洗手间在哪儿啊？出门左转有路标。哦，上掌门，啊，尊夫人话里有话啊，先说不行，那最后这句好像有点其他的意思，我就别猜了，您直接告我得了。嘿，你小子真有道行啊！我是跟他结婚了10年之后，我才感觉到他老是话里有话。哎，又过了10年，我才明白了他这个话里的话到底是什么话。哎。今天这个事儿重点就在于没有不能通融的事情，就看你怎么通融了。怎么通融？嗯，还请上掌门赐教。哎哎哎，一会儿啊，这么着，他回来了我出去，你单独在这儿求他帮助。哎，你就让他感觉到我给你助拳这个事儿啊，就是他批准了才能够实行的。啊，明白了。哎，权力控，我非常尊重这样的强势女性。哎，我该怎么求呢？请求、恳求、跪求、哀求，这些不同的表达我都得心应手。哎呀，你可真让我刮目相看呀！啊，求到什么程度？这么着，你就让他感觉到。你是他的人了，你受他的保护，这就行啊。懂了，这是恳求，难度不大。哎，那就行了。哎，小伙子，哎，你们这儿这个咖啡不错啊。懂行，懂行，懂行，您老真是懂行，绝对懂行。我就没见过您这么懂行的武林高手。我说你这孩子怎么说话像复读机似的？你啊，我这打小的毛病，我这就。啊，我不复读机了，怕惹您老不高兴。一句话，您老懂行。我呀，懂行是懂行，但是不老，知道吗？我是壮年啊。哎哎哎哎，这个啊，接了。刘长，你若不出手相助，此事无解呀，我就会成为首都文艺界的一个笑话，这太不美了。这要是传到贵省、贵市、贵区，于你也脸上无光啊！再说了，您毕竟是一个有身份、有地位的人啊，不，还不是人，嗯，是有身份、有地位的干部。你的影响力有这么大吗？大小我也算是一个中国的文化名人。哎，来，您坐。啊，您可以上网上搜一搜我，我的知名度可不是吹的。哦，我搜过。啊，您真搜过？当然了，网上叫理财的呢，有副市长啊、副教授、副主任，是吧？对了，还有一个动作导演叫理财的，这个也算副的吧？嗯，算。哎，我这名字怎么都跟副的沾边啊？这倒霉催的。理财同志啊，我也是副的哦。啊，管科长，您这个副的跟他们这个副的啊不一样，您是实际主持工作的，没您不行。这个你都完全了解了？哎，知己知彼，受人爱戴嘛。从您第一次进京，我就了解到了这个真实情况。嗯，管科长，你说我这么一受人爱戴的名人，被这个刘科若逼成了一种缩头动物，您不主持正义，谁主持正义？那李掌柜为什么不主持呢？啊，他呀，哎呀，从我寂寞的童年时光到坎坷的青春时期，一直到现在波澜壮阔的青年时代，他数十年如一日，从不护犊子。哟，
这点我可跟他不一样，我倒是很护犊子的，但是要看具体情况。关科长，您不是在北京没人吗？如果这次您要是护了犊子，不，主持了正义，我就是您的人了。请相信理财的人品，您滴水之恩，我必喷泉相报。你还是很识大体的嘛。是。哎呀，李彩，你奶奶这个身体是个什么情况？我奶？这怎么说到我奶这儿了？我关心一下嘛。哎呀，我奶她就是，咱们能别说这事儿吗？哎呀，是不说这事儿，那咱们的谈话到此结束吧。哎，别呀。我奶呀，她实际上就是酒瘾症，李掌柜忌讳不让人提。她不喝酒的时候，姊妹善目一老太太，那一喝酒就变成水泊梁山好汉了。你奶奶是怎么染上这个毛病的呢？不是染上的，家族遗传，而且很奇怪，都是隔辈传，到我奶这辈就给我奶给传上了。哎呀，这一辈子被酒给拿住了，这大半辈子过了熬人的日子。前些年还是在我们全家的帮助下才把这酒给戒了。那你爱喝酒吗？我我爱喝那玩意儿。阿姨，您不会就是想打听一下我有没有酒瘾吧？好，可以这么理解。阿姨，您放心，您就尽情的帮助我吧。我这个人没有什么恶习，不可能会有酒瘾的，因为我从来都不喝酒，而且我一向很注重自己的形象。那就一定是礼貌啦。阿姨，那礼貌也没有。不对呀。不是你就是礼貌，是吧？你刚才说了不是你，那么一定是礼貌了，这个逻辑还是不能搞懂的。关阿姨，我刚才是信口开河了。您看啊，礼隔辈遗传这事儿并不科学，那只是口口相传。停，你就跟我说，到你奶奶这辈，目前是不是这么一个规律？那倒是。那就行了。第二，继续。第二呢，就是如果这个规律是真的话，那遗传的肯定也是我呀。何以见得？我从小就喜欢偷酒喝，后来呢，只是以意志掩盖了欲望。不是，你刚才可不是这么说的。你刚才说从小就不爱喝酒，怎么回事？为了赢得你的好感，我说谎了。你不会觉得我人品有问题吧？不。我觉得你很感人呐。作为礼貌的哥哥，你尽到了做哥哥的责任。好了，今天的谈话到此为止。好，我算是明白了。阿姨，您明白什么了？其实也没有什么。关于你和刘克若同志之间的事情，我决定插手。我最见不得以力服人的人了，具体事宜你跟上掌门商议，哇！不过我要有言在先，不多说，只说三点：一，如果把对方打伤，医药费你来出，可以吗？可以。二，如果不幸致残，你负主要责任，老尚同志呢负连带责任，我呢也负一点点教唆责任，可以吗？可以。三，若是万一致死。只能听法律的了，到时候我们提前串供也没有用，所以今天在这里我们也不必统一证词了。那个，我要不然还是去求李掌柜吧。哎呀，怎么还没磨叽完呢？不就是个助拳这么个小事儿吗？德志同志，我已经表示同意了。接下来的事由你们两个进行接洽。社长们，我想呢，你就甭想了，我都替你想好了，你拜我为师，这样我才师出有名啊。你想想，人家是冲你和你爸爸来的，不是冲我呀。你要是拜我为师，哎，这个事儿就顶在我这儿了。行，那我改天再拜啊。还不什么改天。我听李茂跟我说过，你们北京人一说改天，那就是猴年马月的意思，择日不如撞日，就今天。啊？不是没有能力办，你就是不想帮我办。
妈，我要是能办，我就替你办了，还惹您发那么大火干什么？我就一个卖蹄花的，哪认识什么教育界的人？那就让李才办，他是名人。李才那半吊子名人就瞎白活，办事不靠谱。那还不是你教育的？他七小就是个好孩子，怎么就让你给教育成半吊子了呢？倒也不是半吊子，他是名人堆里面的半吊子。那不还是半吊子吗？丢人都丢人名人堆里子去了。我刚怎么？我刚才说什么提起理财了？对对，你说那个理财名人的事儿。不对不对，这之前还有个什么替人办找学校的事儿，你甭想蒙我。妈，妈，你脑子还挺好使的吧？啊，不想给我办是吧？对，我自己也能办。拨通四楼茂元叔的电话，他过去在教育局干事儿，他能办这事儿。茂元叔两年前就过世了。过世了？都是老街坊，怎么没人通知我呀？拆迁后一家都搬到燕郊去了，后事都在那边办的。燕郊？嗯。那一号楼方姨，他是个好校长。妈，方姨两年前就过世了，当时我还替您送了一个花圈，1000块钱的人情账。我告诉过您，您不记得了？我怎么不记得呀？我记得牢着呢。嗯，那就给你林毅打电话，他是大官。林毅他们一家人都移民到美国去了，早就联络不上了。要是李才他妈在就好。我在。妈，你要不要上个厕所啊？我不上。喝水，喝水。不喝。行了，行了，行了，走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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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走。那我就先去忙一下啊，山红在这陪你，我忙完我再回来。哎，你要去哪儿啊？我去店里停一天吧。昨天停一天已经停出事来了，今天不能再停了。走吧走吧，卖猪蹄是正事儿，你早就想走。店里的规矩您比谁都清楚，没这个规矩到不了今天的。行了，走吧走吧走吧，我也累了。要走你们就都走，我这儿不需要人。好，我去去就回啊。李掌柜，李掌柜，哎呦，哎呀，你不能把我一个人放这儿，我跟你妈什么关系你不是不知道啊。要不然把李才叫来吧。李才起过什么正面作用？你叫他来干什么？这得有个女的啊，这儿护工是女的，让你妈给辞了。我是吧，我得提醒你啊，你也是个女的。李掌柜，那我也要提醒你啊，我跟你妈什么关系你是知道的，你把我放这儿就等于在这儿放了一颗雷。你没听我刚刚你妈的意思吗？哎呦，要是李才他妈在就好了，要不然想给李才他妈打个电话。不是，妈刚才说李才他妈指的不是这事儿，指的是办学的事儿，你别没事找事儿好吧。谁没事找事儿啊？这话谁听了谁舒服。好了好了好了，
你就在这儿待个小半天，下午我忙完我就过来，晚上换李茂来值班。还熬他呀？熬大英呢？他都熬了一宿了。你知道心疼你妈，我还知道心疼我闺女呢。羊毛出在羊身上，不是李茂就是你。啊，难不成让我跟李才来啊？得找位护工。护工已经辞掉，不可能再请了。关师傅，于情于理，你都有照顾妈的责任跟义务。于理有，那就于理啊。李双全，师傅啊，咱尽量快点吧。好嘞。双全，你让他出去！别没事找事儿啊你！我要尿尿！爸，我要尿尿！我没说梦话吧？我要上厕所啊！啊啊！行，来，我扶您去。不行，我这儿打着点滴呢。哦，那您就再憋会儿。我都憋了一大会儿了。那怎么办呢？盆儿，盆儿。尿盆在床底下呢。什么盆？啊，妈，我笨手笨脚的，我怕那盆我弄不好。哦，这样，我去找护士，让他把您这点滴给您拔了啊！你等着，我要尿尿。怎么了？我上厕所憋不住了，我要尿尿，尿尿。有盆吗？在床底下，在床底下。不是做梦，不是做梦，去接盆水。哦，不脏话。阿姨，这是您儿媳妇还是您闺女啊？哟，我可没这福气，不是我闺女，也不是我儿媳妇，是我邻居。是我没这个福气。对。我给您来擦擦手啊！哎，好。水凉吗？不凉。哦。你乐什么？真是假的！你长得什么？我让你乐什么？你别的。
爸，你干嘛？你出去！你，你给我起来！赶紧穿衣服。啊！失落啊，失落。失落，你放心。哎呦，李掌柜，您又打人！不是，我自己摔的。爸，您得对这事负责。不是我要负责，是他要负责。还有你，写份检讨给我。